官家今日气色真好，有开心事啊？今日是礼部侍张榜之日，官家定是得了人才。欧阳修主考，果然选出的人才与前不同，尤其是这一位。 行赏忠厚之治论，爱民之深，忧民之切，而待天下，以君子长者之道也。传曰：“赏宜从予，所以广恩也；罚宜从去，所以慎行也。”真不像是答题，倒仿佛是作者早就成竹在胸。 行文云淡风轻、朗朗上口，并不难懂，可又若有金石之声。这是此次状元郎的文章。这是礼部试第2名。第2名？闹了个误会。欧阳修疑是自己的学生，为避讳，让他屈居第2。谁想到去了胡明之后，竟是一个从未到过京师、方满20岁。 名不见经传的年轻人，哎呀，我得此人才，可为儿孙。今年的花开得不错，我让邓宝吉带着皇城司的侍卫为虎回柔去金明池看花。我告诉他。 让他挑选最好的，回来给娘娘和姐姐赞赏。我中了。这什么榜单？张衡是谁？苏轼又是谁？ 无名之辈进去状元榜眼之位，备受推崇者，皆不在中选之列。我等不中便罢了，刘几兄，世人皆认为必中状元，竟不在榜上。欧阳修搞什么鬼？借着做主考官打击一己吗？就是，早听说此人虽有文明，品行却恶劣，勾引自己外甥女，还图谋人家家产。当年可是吃过官司的。 全靠陛下宽仁，爱惜他才华，从宽了。如今可见是有才无德呀！不如去找欧阳修讨个说法。好，欧阳修已经解除所愿，按例今日一早将试卷交与陛下。现在，该是散诏回来了吧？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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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理论，走，理论。 玉，今年花开得这样好，公主又得官家特许，怎不多玩些时候？花开得再好，也是会谢的。明年，花还会再开的。明年花开的时候，我便要到李家去了。 不过还好，爹爹让你陪着我。欧阳修，给个说法，我们要讨个说法。欧阳内汉，下来有话要说。给个说法。礼部侍中，内汉出的题目是“通其变而使民不倦”，依传你这句话原文是“通其变使民不倦”的，为何多出个儿字？内汉莫不是记错了？哎。 内汉偏爱外甥儿，你竟不知啊？内汉偏爱外甥儿是这种意思，我听是听过，以为是外甥妹妹的姑娘。毕竟，内汉曾因为道上吃过官司，当初还因此贬出出京的吧？江南柳，夜行
小未成阴，人为私情啊人争。应怜之难不。一群落地举子围住了欧阳内汉，出言抵斥，不许他走。十四五，先报琵琶曲。堂上拨前堂下走，能使相见已留情，何况到如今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这不是欧阳内汉的词作吗？夜小未成阴哦，欧阳内汉，你的外甥女张氏近况如何？可还住在你家中？欧阳内汉，哎呀，不忍折不堪饮，是要留着长大些再折。欧阳内汉究竟是何时折的？嫩时相见已留心，欧阳内汉，嫩时怕是你那生女还是个孩童吧？你的喜好当真是与常人不同，这就怪不得你取士的标准亦与常人不同。斯文扫地，无耻之有，败类！真是无耻！我不管你是床榻之上偏爱外甥儿，还是写文偏爱那外甥儿，为国取材，容不下你因为一己偏好而误了江山社稷，贻误了我等的前程啊！没错，我前程，误了我等前程。贡举试题，虽每句虚有出处，但并非按原文列举一字不差。在通其便是名部句中加入一个“儿”字，意义未改，语气更为舒缓，抑扬顿挫，体现诗赋音律之美，有何不可？诸位以圣人门生自居，却牵强附会，以意谐音，引传闻私事讥笑，这又是谁斯文扫地？敢问诸位，文章究竟为何而作？文以载道，道乃圣人之道，以自然之道，以万物之道，以众生之道。吾等既愿以所学圣人道理奉献社稷，写文章，便是要将百姓的喜乐疾苦呈于天子案前，将圣人道理及天子训示传于世人，正世风，除疑惑，安民心。然而如今文坛，却盛行显韵辟典，奇色文字非饱读诗书之大儒不能读懂。如此，岂不失去了文章最要紧的功用？欧阳内汉执文炳，以为国取材之机，清除太学体之弊端，何罪之有？那刘几在太学屡次视为第一，颇有闻名，世人皆以为状元人选。这次竟落榜，众人哗然。落地举子们大约是群情激愤，便一起去樊台街堵刚刚散朝的欧阳内汉了。那位在试卷开头写“天地杂，万物浊，圣人发”的刘几，这几句话无非是要说天地交合，万物产生，于是圣人便诞生了。何必玩弄古书当中的生僻字词呢？用字看似古奥，其实别扭得很呐。是，而欧阳内汉便就着他用的韵序道：“秀才蜡，士官刷。”讥刺此考生乖张，考官是不会录取。这两句虽是风趣犀利，却有些轻浮刻薄了。刘几也是有才的后生晚辈，不过因风气如此，所以卖弄聪明。前辈长者更应以正道教诲，何必以其人之道去反讽呢？举子闹事不会伤了欧阳内汉吧？京城之地处处有官差巡逻，若是真闹起来，官差就抓人了。茂泽，你还是去看看，不要真闹到官差须得把人抓进衙门，下了牢狱，杖责发配的地步。是。两位仁兄侃侃而谈，好为人师啊。未敢请教尊姓大名，有何著作？
我兄弟居于偏远之地，此番应举是首次进京，不如阁下大名鼎鼎，在太学诸才子之中，文章尤其鲜僻难懂，为众学子所拜服敬仰。这位兄台处处为欧阳内翰辩解，说什么欧阳内翰此举是为了改革太学之弊。想来必已知道他此次选才方向在考试当中巧作迎合，不知是袭门生呢，还是故旧。明日唱名，危在其家。乡野之人，与欧阳内翰素昧平生，亦不知他所好。而举子人数众多，内翰更不会知我姓甚名谁。审视时，我不过用我的一贯文风而已。现获礼部奏明参加廷试，但对明日的唱名结果实无把握。或与诸位兄台一样落榜，亦未可知。素昧平生，谁信呀？就算你们之前素昧平生，现在你主动为他辩护，必是想讨好他，求他让你高中了。唱名放榜虽在明日，但如今进士名次已定，又岂会再更改？我若有心结交内翰，早在贡院所示之前便上门拜谒，何必等到现在？谁知你之前有没有上门拜谒过他？若是作弊明显的，人尽皆知，那就不叫作弊了。对，说的就是。纵然你们不曾相识，但以兄台今日之举，他日若同朝为官，他必会结为朋党吧？无耻！什么？无耻之有！你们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们干什么？住手！住手！开！住手！无耻败类！斯文！你们要干什么？住手！讲理不过，便要打人吗？我们！方才的情形，诸位贤俊都看见了。诸位既然有心借公举出仕，将来便很可能入馆阁修书治史，请示书此事，一言以概之。若哪位的说法比我更言简意赅、通顺直切，老夫明日便辞去翰院之职，从此再不遇文教之事。有黄犬卧于道，马经奔逸而来，蹄而死之。有犬卧于通衢，一马蹄而杀之。有马异于街渠，卧犬遭之而毙。若都如此之时，万卷难尽一朝之事。赤流义，于通衢，卧犬卒。你笑什么？哪里？只是乍闻太学体佳句，喜不自禁，不慎行之于色罢了。想必另有佳句，还望不吝赐教。欧阳内翰早已胸有成竹，我自不敢班门弄斧，还是请内翰指教吧。还有哪位俊贤另有佳句啊？一马杀犬于道。好。好，出仕入朝，无论是任管职，还是做言官，
修史还是写章书，都需谨记“文从字顺”4字。质朴小畅，方能准确达意，道理说明白了，不用刻意雕琢，自有文采辉光。你的卷子我记着，你对时政有独到见解，也通晓经义。若能不强求险僻，改掉晦涩的文风，当能写出好文章。请。官家仁厚，当真是爱民如子。子蒙昧，子有过，皆谆谆教之，休受教了。阁下今日为我维护甚多，实在是感谢。不知能否请教高姓大名啊？我兄弟早就仰慕欧阳内涵，欧阳内涵的诗文，我们爱不释手，皆能背诵。今日终得一睹真言，幸何如之？哎，在下眉山苏轼，字子瞻，弟弟苏辙，字子由。你就是苏轼？好文章，好风采，啊！内涵过誉了。今日得见内涵文采，学生佩服之至。老夫倒是有一事好奇，不知能不能请教子瞻啊？内涵何来请教二字？真是这傻学生啊！你这个礼部氏的文章，里边有这么一段，说当尧之时，高尧为士，将杀人。高尧曰：“杀之。”3。尧曰：“诱之。”3。是不是这么一段？哎呀，老夫遍查典籍，怎么也找不着出处。何须出处？杜撰的。论是作文先有意，则经史皆为我所用。何况一真一假的典故？何须出处？何须出处？哎呀，文以载道，又何必言必有出处？狭隘了，是老夫当初狭隘了。走。爹爹是听说那帮落地举子闹事，才让张茂泽去的吗？不是去抓他们，而是不让官差抓他们。我让张茂泽去见机行事，尽量避免举子们的过激举动。还要怎么过激呢？自己考不上，围攻考官，还不够过激吗？我看，正该将他们抓进牢狱，打一顿，才能让他们知道什么叫做礼义。以暴制暴，凭借手中权力，吓得他们不敢言语。那么他们所能学会的，是卑躬屈膝，不是礼义。他们寒窗苦读的这些年，太学体文风盛行，他们以为高明，努力模仿，走错了方向。如今，欧阳修以铁腕矫正，是让后来人莫再被误导，亦是让走错之人回到正路，却不是去嘲笑、羞辱，乃是惩罚他们。可是，爹爹是没见他们当时令人愤怒、恶心的嘴脸。人在偏激时，大多会做出
极端举止。难道我们一定要因为他们偏激，便也偏激相对吗？慧柔，我们不但要对我们喜欢的人好，也需要时常去学会去善待自己不喜欢的人。女儿不懂。好了好了，慧柔啊，你便记得，这世上有2种东西万万碰不得，见了也得绕道走。一种是马蜂窝，另一种便是扎堆的读书人。爹爹，我还有个问题。那个梅山苏轼，欧阳内涵看重，爹爹也喜欢。刚才爹爹说他的文章其实当排第1的，那么明日唱名，爹爹会点他为第1吗？为什么？凡才子大多狂傲不羁，这苏轼尤其奔放，不拘小节。状元之名，所有人都盯着，还是给了那个中规中矩的张衡最是合适。你爹爹决定要为你风风光光的进行册封礼，这是国朝所有公主都从未有过的礼遇。那些谏臣们说了许多许多的这不对那不对，爹爹都不理。册封礼后，我便要去李家了，对吗？不过，为了我的册封礼，爹爹说要送我一份厚礼。我本来辞谢了，可是爹爹说，不妨知道到底是什么礼物。是什么？嘉庆子。官家让我把嘉庆子从瑶华宫带回来，以后继续服侍公主。这就好。我还一直记挂着这孩子，又不敢对官家提，生怕激得他再生气发病。而且，爹爹说，待我册封礼之后，将怀吉调入仪凤阁。待我出嫁之后，便任勾当公主府之职。姐姐，有怀吉陪着我，你与爹爹便不需为我担心了。有人陪我吹笛、弹箜篌、写字、看书，还能张罗我爱吃的东西。这就好。怀吉，你看，好看吗？当然。
不哭不哭，您今儿的妆很美，可别哭坏了。几位贵客，西施豆腐。这位钟贵人，还真是好风仪啊，请。请。娘娘这边要走了吗？为人媳妇，对婆母，亦如对娘娘一般，不可自失公主身份。姐姐，姐姐，姐姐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日后还是可以常回宫里来，见姐姐又不难。别哭了，
今天是个大喜的日子。芊，哎呦，公主，公主，莫再哭了。虽说今日你与苗娘子分开，但既进了我家的门，便同我的女儿是一样的。我会像你娘那样好好的疼你。娘也知道，这出嫁呢总是要哭一哭，做样子的，可是也不用哭成这个模样嘛。你瞧瞧，这胭脂都哭花了。再说了，这哭多了可不吉利呀。你看看这满脸的泪，娘给你擦擦。你们扶公主入内补妆。哎呦，这不是，国朝一致，公主见家国事在3朝后，夫人此刻不宜与公主叙谈。哎呀，这皇家的规矩啊，就是多。这迎娶新媳妇儿，当家姑的倒不能提前看一看了。哎呀，怀吉，你看，影子在哪？影子在公主脚下呢。怀吉，在慧柔心里。公主，我在这里，怀吉，我在这里。你怎么会在这儿啊，公主？哦，我想来看看你，就来了。你怎么喝了这么多酒？脸都烧红了，一定很难受。公主，大喜之日不应删除寝阁的，你快回去吧。你真要我回去陪着驸马？你知不知道，我这新婚之夜是怎么过的？我事先嘱咐了嘉庆子他们，就睡在我卧室外面。如果李伟对我无礼，我开口呼唤，他们就立即进来。不过，他还真是傻。见房间里只剩下我和他2个人，倒比我还紧张。站也不是，坐也不是，手脚都不知道往哪里摆好。我就对他说，我不习惯与人共用亲枕，让他取一套被褥，在帐外另选一处铺了睡。他也没有意见，抱了被褥就在窗边地下铺好，
就在那里睡着了。昨夜，驸马就是在地上睡的。公主这是何苦？卧榻之侧，岂许他人酣睡？驸马是公主的夫君，并非他人。他对我而言，从头到尾都是一个陌生人。我以为，告诉你这事，你应该会感到高兴。这与我有什么关系？没有关系吗？我一不留神发现昨夜有人喝了闷酒。公主出来找我，驸马知道吗？不知道。我出来的时候，他睡得像只猪一样。昨夜，我合衣躺下，过了许久也没能睡着。我睁大眼睛，借着龙凤烛光，仔细打量着陌生的环境，才渐渐想起来，我嫁给了那个睡在地上的人，再也回不到父母身边了。我轻轻走到他身边，仔细地看。爹爹和娘娘总说，他的书画带着怎样出尘的仙气。但是，我看到他打着鼾，半张着嘴，流出的口涎，在窗外映入的月光下发着晶亮的光。公主，其实我一想到以后的几十年中，每天都要与他朝夕相对，我转头看窗外的夜色，觉得这天再也亮不起来了。不知怎地，我就走到了你这里，看见你，就心安了一些，仿佛还在家中。公主宅花园中，花木繁盛，清晨空气清新。不如公主移箜篌到那里去练习，或可稍解心血。好，我弹箜篌。娘亲啊，我把徽柔嫁到了李家。李伟啊，擅长书画，他的画中有飞白书的神韵，他的字又带了水墨山水的意境。他却并不以此自矜，他只是以书画来倾诉自己的内心，所以很少人看到他的才华。他喜欢徽柔，从小就喜欢。他的头被徽柔乱打的球击中，怕他被我训斥，说是撞到了树上。别人耻笑他傻，他不反驳，亦不愤怒，只是憨憨的笑。那一刻，他的眼睛让我想起您从前看着我的样子，温柔敦厚，让我觉得安全而温暖。
但是慧柔却和所有小姑娘一样，被俊美的外表吸引。她是国朝唯一的公主，她不知道那些故意在她面前闪现的华美，背后有多少危险。娘亲，请你保佑我的孩子，保佑他长大了，变得更聪慧而敏锐，让他能享受他夫君的仰慕和爱护。娘亲，儿子还有很多事情没有办完，安排好，您再等等。等我把祖宗的家业都打点好，有了那个能接下来的人，便去陪你。走失的魂魄，情牵人不知。温柔的一线光，黑暗中闪亮，让星辰仰望，让万物生长。多情从被无情伤，不思量，自难忘。早生华发，笑我无言吐悲伤。多情总被无情伤，情深别来无恙。向着光的方向，为世人点亮了无情的伤。多情总被无情伤，深情别来无恙。今夕何夕，身在古城人唏嘘。情深不知，人间何处不离殇？小民的奢侈狂，相识无言，深情伴酒如惆怅。多情总被无情伤，深情别来无恙。今夕何夕，身在古城人唏嘘。情深不